夏天要到了啊，我们现在这个电风扇呢，如果出现这个问题呢，大家先不要着急换马达啊，我来一步一步教你如何判断是不是马达的问题啊。我们看一下其他的问题怎么处理啊。第一个，如果这个开机这个马达不转，一直有嗡嗡响的话，我们在拆开之后转动一下这个轴，如果感觉很紧的话啊，我们就需要往这个轴承这里啊，前后轴承啊都打上这个打点这个润滑油啊，打点这个机油，打点润滑油，给它润滑一下，然后我们再来转动这一个，直到它这个轴感觉到这个不太用力啊，就可以轻松的转动的话，这个问题基本上就可以解决了。还有一个就是这个电容啊，如果没有油量了，或者容量减小了，也会引起转不动啊。还有一个就是能转动啊，转动比较慢啊，这个轴风扇能转，就是转的比较慢啊。这个问题的话，大部分是这个电容损坏而引起的这个转动比较慢。经过这些步骤检查完之后呢，如果这个还是不能正常使用的话啊，那就是这个马达损坏了。这样子我们就可以买一个马达回来放上，或者是叫维修人员把马达给放上就好了。好了，这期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个，咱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